reaffirm our understanding of what we're capable of doing. So we actually decided to go with them immediately after their first. Immediately. Yes. So that's good, very precisely, and then they understand what you want. So the whole communication is really like very good and perfect. So that makes the decision just basically like immediately. Yes. That's great. So actually, how big is the penthouse? It's over 2,700 square feet. Wow, it's a very good space. Just to chill out at the weekend. It's the same with me. I love the kitchen the most. And the next is the living room because I love the brick walls. So when we open the doors, it feels like our house in Australia. It's also really breezy. I think we've been really surprised. Yeah. We've been used to living in places where you have the aircon on all the time. Yeah. Here we don't have the aircon on at all downstairs, and you get a really nice. For other homeowners, I think, would be to take some time up front, go through the magazines, cut the articles out of the magazines, the pictures that you like, put it all together, listen to your interior designer and trust your interior designer, I think. We highly recommend Meter Square. It was great working with them, and they were very open to our ideas and to our vision. We faced some issues, but they were able to manage, you know, solve the problems really well, and they go way beyond our request. It was great working with you, May. Thank you very much. Actually, our big achievement is actually when we see the owner are happy with their new house. Thanks again, May. Thanks for everything, May. You are welcome. You're welcome! Searching for IDs, we found that their portfolio was the most impressive on campus, and our friend also used them as an ID for their own home. So we thought the finished product was something that was in line with what we had in mind, so we decided to engage them as our ID. I found May from Meter Square. I love my island kitchen. May has converted my small kitchen into a very spacious and functional kitchen. Square, because they were highly recommended by many of ours who had used their services before. Of course, we did some groundwork and checked around a couple more portals, but finally we came back to them. I would recommend Meter Square to other homeowners. Mm-hmm. The design was fantastic, the project coordination was awesome, and they were very timely. Mm. So thank you very much. We find her very approachable. And she understands what we want and what we needed. And she has design ideas with very practical solutions as well, which fits our bill. So, yeah. I would say it was a rather smooth journey. So we have heard a lot of horror stories, right, about renovation going very wrong, having months of delay. But for us, we didn't have much delay. In general, Min actually met the timeline that we set. It was a rather tight timeline, so we were very happy with the process, during the discussion process. So we are very, very happy and grateful to Min and Meter Square for giving us this perfect home. I think one important thing is crazy ideas become reality. For example, how we change the whole layout of the whole house. That create a space that we can live comfortably, and also if you look at the whole design, is mostly what we wanted, and Min will try her very best to give us what we asked for, and of course tell us what can be done and what can't be done to her ability. So that one is a very, very important aspect of ID. Yeah. Such a wonderful job. We will definitely recommend you all to all our friends. Human coronavirus. It can survive on your walls. Nippon Paint Virus Guard, a breakthrough in paint technology, specially formulated with copper ions. When the virus lands on the wall, copper ions from within the paint help destroy the virus membrane. It is 100 times more effective than conventional paint. Nippon Paint Virus Guard, Singapore's first antiviral paint. Hello， 大家下午好，欢迎来到妹姐闲话家常，我是妹姐。Hello， 我是design director from Meter Square。
那么我们的公司呢在2011年就成立了。那这是我的设计团队，我的设计团队呢都有至少五年以上的设计经验。那么如果今天你们还没有 like 我们的 Facebook 或 follow 我们的 Facebook 的话，请 like 我们的 Facebook 和 follow 我们的 Facebook， 还有我们有的这个的 YouTube 频道，你可以 subscribe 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我们的 YouTube 频道里面呢有不同的主题和设计风格与你们分享，那你们可以进去看一下啊。这是我们的 IG，还有我的个人 IG 账号。 OK， 非常欢迎大家来到我们今天的直播平台。那今天我们的主题呢讲的是颜色，你们看到我的旁边这位帅哥啊，你看这个帅哥，其实我今天本来很想请这个 Mr. Sumo 上节目的，但是 Mr. Sumo 呢在日本不能飞过来，那今天我们会邀请他的弟弟上来他的弟弟上来这代言人，你们那今天我们讲的是颜色，关于颜色哈，没有不好的颜色，只有不好的搭配。在室内设计中呢，色彩几乎是被可以称为说是灵魂了。那么有经验的设计师呢，十分重视这个色彩啊，室内设计的作用，重视这个色彩对人的视觉感受，来创造富有个性、层次、情调的环境，那从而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那么所以今天我会跟大家分享关于我个人的 favorite color， 因为颜色对每个人来说都非常的重要，就好像今天我穿了一套你看 多么有色彩的颜色的衣服，可能你们只看到一点点Hello 大家好， Hi Joanne 你好，谢谢阿康你好， CUII 你好， Priscilla 你好， Hi Wow Mr. Kim Lee Lo 你好，终于准时上来捧场了OK 来那么今天我跟大家分享关于颜色这方面哈，那我给你们看一下图片，我分享一下我的这个 share screen 图片。 OK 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图片，可以看得到吗？诶，可能我的背景需要换一下，因为我背景有点乱对吧，不简单哈，要控盘，要讲话，然后又要要解释，所以这个是我们这个2020年到2021年呢这一季比较流行的颜色。那我自己个人比较喜欢的就是青色跟粉红色的搭配，今年的主打啦。那其实在我来看这个橙色也非常的受欢迎，橙色哈 ，orange。来那个 Hermes Orange 有没有？每个人喜欢这个 Hermes 这个名字，所以 Hermes Orange 是非常的出色的。那白色呢？为什么我说有 Flavored White？ 白色就是白色嘛，为什么还是需要讲说有不同的白色呢？因为你看哦，打开这个 Nippon Paint 的 Catalog 哈，里面的第一面哈就是全部的白色，可能你们看不到全部的白色。那白色要怎么选呢？其实白色也是一个很深奥的一个技巧啦。那你在选白色的时候呢，好像你要看你的 concept 是什么。如果你我打个比方说，假设你们的 concept 是这个 Scandinavian white 的话，那白色我的 favorite 我会选 Sue white， 我不会选太黄，因为在室内设计里面呢，当我们要做室内设计的时候那个灯光很重要，灯光我们都会用比较 warm 比较 cool 的颜色。那灯光打下去，如果你用太黄的那个主色的话，它打下去整间就感觉是很黄了。那如果你的这个 concept 是 modern classic white 的话，那我会就选稍微有一点带米色底的。但是现在的 modern classic 也能够配搭一些灰色，来 edge gray 啊Okay, Garden 这些比较带有灰底的颜色来搭配你的这个 Modern Classic 的话，它会比较 warm 的颜色。那我们说一说这个 Industry White， Industry White 是比较工业风，工业风的话呢，我会建议说用比较灰底的，比较多灰的。因为当你看这个 Catalog 的时候第一排通常都是比较浅的颜色，那第一排比较浅的颜色你就可以选那个第一排最上端那个，选那个颜色会比较就是没有那么太白，也不会太深那个颜色啊。那现在当然等一下我们会邀请这个我们会邀请这个我们的 Mr. Sumo 的弟弟上来跟我们分享更多关于这个颜色方面的知识啦。 Hi Chili 你好， Hazel 你好， Hi Daphne， Yes Lin Jun， Hi 你好，
Hello， 大家好。OK， 我们欢迎这个 Mr. 苏墨的弟弟上场了。Mr. 苏墨的弟弟，你看一下哈 ，Mr. 苏墨。Hello， Mr. 苏墨的弟弟 Davis Ng。我请不到 Mr. 苏墨来，呀，请不到 Mr. 苏墨来，我就请他弟弟上来，有没有？像不像？你们觉得他很像吗？像的人给我打一个爱心上来。觉得他很像这个 Mr. 苏墨的话，打一个爱心给我好不好？打一个爱心上来。所以你说 Nippon 要请代言人也要请一个比较像一点的，像他的那个代言，还是这个 Mr. 苏墨是照着你的样子来做的呢？你讲那个公仔吗？公仔是照着我样子做的好不好？这个是照着你样子做啊，还是他是照着你样子做？你讲那公仔啊，公仔照着我样子做，像吗？照着你样子做，像，很像，非常的像。哇，你可以做代言了，有没有收费？听说我的工钱包含在里面了，所以没得收费了。没有的收费啊。对。那 OK， 今天我们请你上来啊，其实我们就是要分享一个比较特别的因为我们刚才讲到选颜色嘛，很多屋主就是如果他们没有请室内设计师的话，他们在选颜色方面就会有一些些的困扰啦，就说哎，到底要选什么颜色。所以刚才我有分享说假设你选白色的话，白色也是一个技巧嘞，不是说白色就哎，反正白色有什么好选的嘛，对不对？所以其实白色有分很多种白，就尤其是你的 catalog 里面单单一个白色就有很多很多的白色了。对啊，所以你有什么心得要分享吗？ OK， 所以重点是重点是尽量不要选白色好不好？为什么呢？ OK， 因为 说真的90年代到2000年，我们多数的家庭，包括现在，我们都比较喜欢选择白色。为什么呢？是因为白色会让我们看起来我们的室内会相当的宽大。对，你看我在这边有一点点的小分享因为白色其实是一个主色，你整间屋子里面还是需要这个主色来配搭。就好像这个图片，你们看如果你整间是全白的话，那么它就是可以enlarge 你的整个房间的那个视觉效果啦。那如果是说你三面墙都有比较深的颜色，它可以就是 enlarge 你的房间。OK， 假设你说我们选那个吊顶跟这个墙面的颜色呢，所以选一个颜色，它可以就是 lengthen 那个 room 的那个 space。OK， 你看选不一样效果会有不一样的 effect 出来。其实这个图片全部都是一样的，但是你可以感觉得到说我们涂上不一样的颜色的时候，它出来的效果是不一样的。 OK， 你看这个墙如果两面是深的，然后中间那个是亮的，那它就会比较感觉比较狭窄一点， narrow 一点。 OK， 如果你要 highlight 一幅墙的话，这个就是 highlight 的感觉啦。 OK， 对，所以就是有不同的效果。而且我们看漆的颜色的时候我们不要就是平着放来看那个颜色，需要就是竖着看，就是竖着看它的颜色效果会不一样，跟横着看是不一样的。对，梅姐你说的对当我们在看彩色卡的时候，还是我们的你旁边的 color my word 的时候，我们会像你所说的建议屋主跟顾客们把那本书竖立起来看，因为我们看墙壁的时候都是竖立的嘛。对对对吧？因为我们的看，因为通常我们看一本书的时候，很自然的我们会把书这样拿来看。当你这样看颜色的时候，跟你把它竖立起来看的时候，那个效果跟那个颜色就会显现的一点不一样，因为这都是灯光的关系。OK， 那现在除了在看 catalog 的话，屋主方面如果他们很难想象的话，我知道说这个 Nippon Paint 他们有一个特别的 app 这个叫做 Nippon Visualize app 你们可以其实 login 去 download 这个 app， 然后拍照之后拍你家，拍了照之后你选你喜欢的颜色你其实每天都可以换颜色，然后它就有颜色出来了，对不对？对对对，这个很方便，因为这是我们的 Nippon Color Visualizer，你只要download into either 你的 Android phone 还是你的iOS phone 你就可以拍一张照片，等一下你可以随你的心情吧，你就可以一直换颜色。那只是在
电话里面啦，但是电话方面看其实是没有那么准，因为每个人的电话的那个颜色哈都会有差距，就好像某些牌子它的颜色特别 sharp 的，然后有一些牌子它的颜色就比较就是比较暗的，所以其实在电话看还是不是那么准的。假设是说你是有整间房子你有一个特别强烈的颜色的话，其实你是可以要求你的室内设计师哈，如果你有室内设计师的话，哎，如果没有室内设计师怎么办？他们可以去，不可以，他们可以去我们的经销商，我们的气垫买一罐万里的，然后可以贴在墙壁上。哦，那如果有室内设计师的话，你可以要求你的室内设计师做一个这个 sample， 但是这个 sample 需要一点时间，大概两个星期这样，因为他们真的是要拿那个漆上去。油上去，然后给你们看这 sample 放在墙上哈，然后你就可以看得到说，哎，真正的效果。因为我们看那个 color chart 的话，只有那么小个，所以可能你不能想象得到。但是通常有经验的室内设计师都会跟你说哪一个颜色油出来的效果，因为他们油那么多间嘛，你是可能你只是油那么一间，我们一年油好几十间，那油了之后，我们都知道说哪一个效果油出来是特别好看的啊，所以相信你的设计师是很重要的。他的那个 taste， 他的选择颜色的那个感官呐、啊，其实是比平常的人来的强烈一些些，对不对？梅姐，你的重点很简单，就是说，谁要装修屋子，请选梅姐，对吧？这个不要讲得太明了，讲得太明就不好了，有点 over sales 吗？是要讲 okay, 好好好。但是我对颜色真的，我其实我的强项，我对颜色哦蛮敏感的，对颜色方面。我很多颜色我都是很喜欢，但是我很敢用颜色，但是就要看屋主自己本身敢不敢尝试了。因为尝试，因为你每天用，不是我用，我涂了我喜欢的颜色，等一下你不喜欢怎么办？那来，我偷了一个小秘密啊，我的家里除了我后面这组墙是白色哈、其他的都不是白色，是吗？哦，是真的。哦，所以你是五颜六色，我们会鼓励屋主吧，尽量大胆的用颜色，因为说真的啊、不要一尘不染的一直在用白色，最重要的是跟你的室内设计师沟通，他们敢大胆的介绍你，你当然也要有那种大胆尝试的心理去尝试一下。但是自己油的话，Davis，自己油的话哈，等下油到六七个颜色变 Kindergarten 怎么办？变 Kindergarten 不用紧，因为你觉得你已经油了六七个颜色，你会很累的话，你帮有这个服务叫你帮 professional painting service， 我们都可以帮你油。哦，真的吗？又来推了。OK， 你有没有看到我的 comment 下面呢？其实今天 Nippon 哈有一个特别，就是为了我们这个节目哈给的一个特别的 offer， 就是如果你们找他们的 professional service 的话，是有 10% 的 discount。那这样我做什么哈？如果全部人找你，这样我设计师怎么办？梅姐，你不担心，因为我们通常我们这个 target group 啊，这个 target 的屋主是那些现在不需要装修，只是住在里面，可是他们又很想粉刷他们的屋子的屋主、所以我们的 target audience 不一样。如果说真的你的顾客来找我们，我们也是有一点小头痛，你懂为什么吗？因为装修的话不只是油漆，装修还有很多东西要配合，包括你的家具，包括你的 cornice， 包括你的 wet work， 你的 lighting， 你的 wiring。所以要这样配合的话，我们的团队对不起啦，比较辛苦一点，没有这样容易配合。所以这个还是你们的强项。所以就是室内设计师的差别啦，对不对？对对对。所以我们现在是专注的在做那些屋主住在里面，可是他们想要粉刷一下他们的屋子，可是没有时间，不然的话像你所说的油了六七个颜色，不只是像幼儿园啊。可能会更糟糕，可能效果不好，他们需要专业的，他可以找 Nippon Paint。OK， 好，那我们看一下留言哈，有刚才我们有问这个你像不像这个 Mr. Sumo 哈，有人说你比较帅嘞。哦，谢谢嘞。有人说这位先生比较帅嘞，哇，这位先生谁说的？应该是他刚睡醒吧。刚刚睡醒看不清楚，还是你的视力不清楚？哦，那么今天我们讲回今天的主题哈。那今天的主题就是你们今天有出一个新的 product。对。那我们share 一下 screen， 然后你再讲解好不好？好。今天的这个
product, new product. OK, 来，看到吗？看得到，谢谢。OK, Nippon Paint 已经在六月，刚好就是说这个月吧，我们推出了我们的 Virus Guard Plus。这个产品的好处呢，还是它的用处在哪里呢？是它有这个漆里面它富含铜离子，铜离子它会 mini 不介意，你可以去 next screen 吗 ？OK, 来。啊 ，OK, 这个 Virus Guard Plus 它富含我们的铜离子，它可以通常会用在我们的住家还是 high human traffic 的地方，最重要的是有多人接触的地方是recommended area to be used, 包括我们的住家。OK, 它的效用，它的功用，简单来说是什么呢？梅姐不介意，再下一页。好。OK, 就是说当你涂上 Virus Guard Plus 的时候，当然它形成了一个网形，网形里面有很多那个你们看到那个橙色的都是我们的铜离子，只要有这些 human coronavirus 跟它接触到，它就会把它 so called 消灭掉。哦，就是说它不会再传染。就是你 touch 到那个墙壁，它就会把它 destroy, 然后对，它就把它 destroy 掉，就不会继续滋生了。对，如果你们有看过我们的广告的话。我们的广告它的解释，它的 illustration 是最好的。哦，刚才我在开播的时候，谢谢你。OK。对。那它的颜色选择就在这里吗？对，23个颜色里面你想说，为什么颜色会比较暗？因为铜离子你们都懂是copper 嘛 ，copper 它都有带一点黄色，所以它的颜色选择只有23个颜色。那没有白色。没有白色，因为它铜离子它出来最接近白的就是我们的第一个 Violet Whisper。OK。对。所以整间房子的话，如果他们要白色的话，就没有的好用这个白色的。对，所以我开场白我就讲了，敢用颜色，敢用颜色，就是为了接我这一段没有了，说为了接你这一句。我加的颜色说真的除了我所讲的这堵墙之外我其他的我都是用比较土青色没有人会用的土青色对现在流行青色嘛所以你是看2020年跟2021年的这个popular color year 的对不对, 对我是希望每个人能跟着我们的 color of the year then after that 每年都粉刷他的屋子一遍好不好哇一年刷一次有没有搞错那我有几个问题想要发问哈因为线上的朋友们你们如果有什么问题你们家关于油漆方面啊或者是 Nippon 的话关于 Nippon 漆的话或者是有什么油漆的疑难杂症今天我们就开台在这边落档了没紧你都讲说你请我上来好像我是七月那个你邀铃请我上来了老唐有没有要问神所以其实我的节目每个星期六你们要问神哦可以来问神有什么奇难杂症啊只是关于装修了装修的奇难杂症啊室内设计的奇难杂症啊我们都可以要求这个专家上来如果我们不能帮你回答的话那我的专业的团队都能够帮我解答这个问题因为我们有一般非常专业的团队在后面等着那我想请问一下Hi Gaeeng Lynette Hello Aurora Yeah Oni 谢谢你 OK So 基本上我每次遇到的问题就是屋主会问他们拿这个新的 BTO 或者他们拿这个新的 condominium 吗就是刚刚 TOP 的话为什么需要油漆呢他们已经油好了吗然后他们每次问我这个问题的 我想听一下 我知道怎么回答他了但是我也想听一下专业人士的回答的方法好第一点你们 我会建议屋主包括室内设计师当你们去一个 new project site 的时候是刚 handover可以用你的手去飞离一下那个墙壁吗就是去摸一下那个墙壁去摸一下墙壁再看看你的手好不好你会发现你的手为什么 会有白白会白白粉粉对会粉粉会白白对、okay, 第一点我不想说他们施工不好只是刚好他们用的都是工业漆工业漆的意思是只要那个灰水 compliant to Singapore Standard 150就算过关了
对吗？所以它的品质，坦白讲，我们都住在里面，我们当然是要把最好的用在自己的家里。所以我们会建议第一点，在粉刷之前，我们一定鼓励你重新粉刷。可是，在粉刷之前，你一定问我为什么要用sealer，对吗？对，我已经不知道我下一个问题了，对不对？其实，因为基本上这个房子哈，因为你们有装修哈，有装修之后，因为他的漆可能在做的时候，就是发展商做的时候，是可能半年前或者是好久以前他们在做那个粉刷的。但当你在装修房子的时候，你因为我有遇到很奇怪的问题，就是哎，你只是做那一点点粗啊，我的漆还很美啊，然后你可不可以只是做 touch up 而已啊就好啦，帮我补一补就好啊。那我就跟他说，可能你补的时候它的颜色哈就会有相差，因为我们也不知道说那个发展商用的那个白，因为我就说了白色有很多种嘛，对不对？就不懂他用的白跟我用的白会不会一样的，所以我只是油那一塔，本来我说跟你 touch 了，哎，那我要整间帮你油，因为那个一塔，你明白吗？对对对对。啊Okay, 所以为什么刚才我会说你一定会问我下一个问题，为什么用 sealer？ 是因为每个室内设计师也好，屋主也好，他们都会一直问我们为什么用 sealer， 为什么用 sealer？ OK， 让我解释一下sealer 的用处。sealer actually 是一个 panel， 是它会 provide good cohesion， cohesion 是它的粘性，它会粘住你的墙壁，跟当你油上新的漆的时候，它会粘得比较牢固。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为什么用 sealer？ 因为我们墙壁都有 alkaline 就是有那个盐分，所以它会 prevent 你的 alkaline attack from 你的墙壁。OK， 第三点，尤其是when 我们看到墙壁有脱落，有漆脱落这些的情况的时候，我们一定会叫你铲除掉那个漆，一定要用 oil based sealer。OK， 为什么是 sealer purpose？ 就是因为好像一个 double sided，就像他会把他自己连在墙壁，可是在新的那个油漆方面，油上你的新的那个coating 的时候，它会连得比较牢固一点，所以你的paint才会 lasting。 okay, 所以坦白讲 Nippon paint 是挺 lasting 的啦，所以我一直要讲说你们每年要油啊，不然的话我们的paint sales会比较惨一点啦。啊，那叫什么？要没工作做了是不是？没有。那有一个问题有什么漆表示这个你都有啊，对不对？对啊，有啊。Okay, 这个漆在我们不是要讲很骄傲了，我们很高兴的跟你们 share 一下。Nippon Paint 在2005年，我们是第一间公司推出 odorless paint。所以当你在油漆的时候，你可以开冷气，你大致上你不会闻到气味。还有多一点是我们也是有研发出了油性的漆。油性的水性漆，就是说当然我们要油木门的时候，通常我们都是用 solvent based paint， 对吗？油性的漆，梅姐对吗？对。那我问你你刚才讲那个 sealer 哈，很多人就会有点 confused， 那个 oil based 跟 water based 有什么差距？对 ，OK， oil based 它的 performance 自然会比较好一点，可是它名 oil based， 它的味道很重。OK， 它油上去它有一股那个气味很重，所以屋主会问你妹姐啊，我用了 odorless， 可是你的sealer 你用 oil based sealer 已经有那个味道很重了，像我用 odorless 不是没有用？对啊，对吧？所以 OK， 所以我们也是有 water based sealer， 可是在用 water based sealer 之前，我们会建议你们用加固剂，就是 chalky surface enhancer， 油上一层，再油上 water based sealer， 再油上灰水。等你的 painting system 就会了。什么？很多层，其实就是说，其实在除非是那个屋主是住在里面的话啦，那我们都会这样子做。但是如果是说你要比较耐的话，你没有住在屋子里面，你是在装修的话，那其实可以直接用那个 oil base 直接来做，因为anyway 你油漆之后，它其实是会放空一段的日子，所以其实就没有味道了。妹姐，你刚才讲很麻烦，对吗？我想问你一点，妹姐，你今天很漂亮哦。你搞麻烦，对，没搞麻烦，对。我要讲没搞麻烦，对不对？对，你应该放 foundation 先，对吗？对。放 foundation 你才能上粉，这些它原理都是一样的。foundation 就好像 sealer 这样，你上粉的时候就好像你上漆的颜色。
对，所以这个是我 当客人问的，因为你看不到他们的反应嘛，那他们一定会有反应，说哎呀，这怎么这么多复杂的东西？对对对，嗯 ，OK， 其实你这位朋友问哈。其实漆哈、油上漆是不会滑滑美美的，你一定要 plaster， 就好像你的脸哈、有很多洞哈、你没有去补一下哈、你涂多少粉哦，还是看得到的。就是说很多旧的房子哈、尤其是那些比较老旧的房子，他们的墙壁的 surface 都不好，就是很粗糙。如果你没有做一个 plastering service 啊，就是抹滑它的话哈，你直接上漆哈，不是那个油漆工人的那个手工不好嘞，或者也不是那个Nippon Paint的漆不好嘞，是那个底本身就已经没有不好，所以老旧的房子通常很多就是顾客呢都会就是少掉这个 budget， 没有想到说他需要花一笔这个钱哈去 plaster 整间的房子，给他比较就是滑比较美，你油上去就比较好看。所以会有这样子的问题啦。那如果这些油了的漆哈，我们要怎样把它免钉的比较久？OK， 如果说想要怎么免钉你的墙壁的那个灰水哦，很简单，你只要拿清水加上你的 household detergent， 就好像妈妈柠檬也好，你通常拿来洗碗呀，加一点下去，这样抹一下就好了。可是我们不鼓励你大力去擦，因为通常你室内设计师都喜欢用那个 matte finish 的边。如果太大力的在一个地方一直在摩擦的话，它会 create 一个 phenomenon， 我们叫做 vernishing effect。这个 vernishing effect， 如果我们去谷歌的话，它会跟你讲说，你一个地方你摩擦的太大力，对吗？它就会有，它会变亮了，它不颜色不会跑，它会变亮。然后你就会看到为什么那个地方我擦的比较大力的时候啊，为什么那个地方会变亮啊？这个是我们所谓的 vernishing effect。那你知道为什么我们、你知道为什么我们会比较喜欢用这个 matte finish 的漆来做这个？当然，一定吗？你知道？因为比较容易发酵。因为比较容易发酵。对对对，因为用这个 matte finish 的话，你以后如果你钉东西也好，或者是你装东西也好，你弄到墙壁的话，它 chop 的时候它不会有两个颜色。对。就是你不需要整部墙再重新的油过啦。如果你油那些亮面的漆哈、亮面漆其实灯光打下来，你的脸哈、有一点点的不平哦。就会看得到很明显了，所以因为有时不一定说你的新的房子哈 ，even HDB 或者是 developer 嘛，他们也没有100%是很 flat 很平的，多多少少它可能有一些 wave 这样子，所以如果你用比较亮的漆、亮面的漆哈，那你开灯的时候啊，有点 shining shining 这样，就会看到说它的 unevenness 很明显，所以我们都会比较建议说有 matte finish 的漆会比较就是比较好看啊，颜色看起来啊，整体方面会看起来比较好看。所以妹姐，你刚才叫我打灯，我的脸这么粗了，我就觉得你的灯光比较暗，所以我就叫你打灯一下，看一下你看。那你看起来我整个脸，你看跟你的比起来没得比吧？啊，还好啦，你这个润滑润滑这样。那么 OK， 还有一个比较common 的 question 就是说哈。为什么他们墙壁哈、even BTO flat 也好哈，他们油上去之后几个月哈、就很容易 peel off 啊，有 hairline crack 啊，有什么 solution？ Okay. 大致上你刚才提到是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为什么容易 peel off 的话哈、我要给你一个 analogy， 就好像说因为有可能你们在粉刷的时候你们没有用漆了，你们直接上灰水。OK。所以因为灰水咬住的地方是那些粉底，所以它没有咬到墙壁，所以它的 bonding 就会很 weak。所以刚才我们所谓的 sealer 就会把这些粉底咬在墙壁上。当你油上你的 finishing coat 的时候，它会比较耐，会比较吃。这是通常我们所面对的第一个问题，都是忘了用 sealer。因为我了解说，室内设计师当跟屋主讲说，你这个墙壁你要用 sealer， 屋主会比较难接受。因为吸了油到来大概要 additional 500多块600块，可能屋主不能接受锁整间家里，所以可能就这样的话屋主会选择 opt out， 可是你要跟屋主讲说如果他们 opt out 的话这个情况真的会发生，尤其是现在墙壁如果不信的话去一样啦，非礼你的墙壁咯，你看你有那个粉底就对了。
那个漆太有其实 construction 方面的structure material 也是会有影响啦，因为为什么呢？可能它的底有一点不干，不好，是会有底不干，或者是它还有一些水分 moisture 在里面，那也会有一些原因会造成这样子的情况。其实是有很多不同的因素啦。那除了除此之外 ，hairline crack 其实是一个很 common 的问题。对，因为你新起的墙哈，这些都会有一点shifting movement。对，嗯，对。该梅姐，你讲的对啊、我们的墙壁，坦白讲，它会 expand 跟 contract， 可是不用担心啦。不是说你墙壁现在是100米变成110米不会这样，它会轻微的。啊，热胀什么冷缩啊？热胀冷缩。真的、啊啊、好像我这样咯，我吃一下我肚子就跑出来，我不吃我肚子就比较缩一样啊。还有多一点是，你刚才说的很对啊、墙壁有水汽，水汽它干的啊、的时间不一样，它干的时间的不一样的时候，它会影响到那个 hairline crack， 它就会浮现出来那个 hairline crack。这样刚好对，要怎么样去解决这样的问题呢？OK， 如果普通来讲说一个墙壁，如果一个新家你住了大概一两年之后，你的 wall 应该是 stable 了，它如果它不会呈现出来就是不会，如果它一直有呈现这个 hairline crack 的话、我们就会建议你用 Nippon Paint 的 3-in-1 Medifresh， 它是塑胶性的那个灰水，所以它当你游上去的时候，因为它是塑胶性，所以你有 hairline crack 的话，它会帮你看不到咯，它重内伤你看不到了。外表还是很漂亮。其实很多人就会误会说哈，他们会误会说，哎，到底是不是因为你们的油漆手工不好啊，还是什么啊，会造成这个 hairline crack 的问题啊？他们不理解，其实那个东西它的 structure 本来就是已经在那个地方了。对。所以他们很多时候，那时候我们也是需要室内设计师啊，麻烦你们也是。我懂你们也是很辛苦，我走过去问你，为什么 hairline crack 啦？为什么我的漆油上去啊，会脱落啊？所以你们要不耐其烦的一直跟屋主解释，我相信你比我们更清楚。所以你看为什么请我们做哈，我们会一直上去做 touch up 哈，touch 到我的 painter 哈，全部都投降有事。如果找你方便，你觉得你们上去油了一次之后哈，有这个 hairline crack 这些，你们还会一直上去 touch up 吗？我们会上去大笑一次啦，可是不会常常，因为这些坦白讲哦，to be fair to我室内设计师也好，to be fair to你的 painter 也好，这个真的不关，说真的不关你们的事，是因为有些是 structural 的东西是我们不能避免的。可是我相信你们真的是啊，照顾到屋主，照顾到的很好，所以你们常常会上去帮他们解决问题。因为这种 high crack 的问题也要看你的 situation， 所以因为。地方如果附近哈，尤其是附近有 construction 的地方哈，有震动啊，有什么的话，你多少一定会有的啊。这个是很 minor 的问题来的。那朋友们，你们要记得帮我们分享出去哦，share 和 like 出去。那今天呢，其实我们有做一些，就是特别你买这个新的这个 Virus Guard Plus， 好，我们有个 paint 的 promo code for Virus Guard Plus。就是说你只要上他们的网站 www.nipponpaint.com.sg， 那你打上 VRGP10， 对不对？对，就可以得到这个 10% 的 discount off， 那 valid 到7月15号啦哈。如果你们的家需要找Nippon Paint 做这个painting service 的话，它的 promo code 就是 MeterSquare， 也是到7月15号。那要打 hotline 对吗？这个对，要打 hotline6319722，6319722，你们可以打去询问呐、询问这些漆的价钱呐、什么的啊。如果你们的家现在你们感觉要新年前，不要等到新年的时候才油漆，现在就可以开始了，因为新年的时候啊都是非常忙的，而且 schedule 方面也是很难安排的。就好像如果找你们做 painting service 的话哈。那排了的时间，因为有些屋主他们是自己装修的，他们没有找室内设计师，或者是就是自己做 coordination， 他们要找上片帮他们油漆的话，假设约好这个时间，但是突然间场地有 cock up 或者是有问题不能去，他要打电话跟你们讲说，哎，我今天要推迟不能去，那他要重新再排过整个 schedule， 会不会比较长那个时间？
通常我们一定要重新安排过那个 schedule， 因为我们也是要看我们的那个applicator 的那个 time slot。尤其当你到年尾的时候，都是我们非常忙的时候，所以当你推迟了之后，我们就会要再安排会比较辛苦一点。OK， 所以当然我说，如果屋主真的要自己做装修的话，坦白讲，我是觉得不容易啦。所以还是找室内设计师帮你安排这些工作会比较妥当啊。对，因为很多突发事件我们真的是不会知道的。那你们的 schedule 安排的方面哈，需要多长的时间？如果在繁忙时期的时候，通常我们大概需要一个星期的时间。OK， 那回去 touch up 又要再安排过一个时间，对不对？touch up 的话，还好一点。可是 touch up 的话，我们会相当快。可是重点是当我们要去 start 那个 project， 那个是最 critical 的时候。因为坦白讲说，当我们 start 一个 project 的时候，我们安排大概2到3天 ，depend on 你的家有多大。如果说你讲说这个 cock up 的话，因为我们接下来我们还安排不同的工作嘛。如果你在其中一天 cock up， 你要移2天的话，就会影响到我们全部的 schedule。对。那可能就要等了，所以变成整组人就是全部往后推了，整个往后推，这个 process 可能就往后推。如果你是说需要为什么有室内设计师帮你 plan， 就是因为他们知道说他们的合作伙伴啊，这个时间啊要做多少天啊，那情况是怎么样。当然还是偶尔可能会有一些小状况出现啊，但是在安排时间方面，可能他们就比较生动性一点，就是比较容易排一些啦，没有多的那个没有那么长的那个 schedule 来安排啦。所以我们比较辛苦一点。我们这里没有像室内设计师这么 flexible， 但是他们都不觉得我们室内设计师辛苦，他觉得室内设计师就是坐在 office 里面画画图啊，然后跟顾客谈谈啊。可是我们流汗流眼泪的时候，没有人懂哎。所以为什么？尤其当你去做菜的时候，看工的时候，对吧？对，所以我们做这个节目哈，也要让人家知道说整个过程是怎么样的啊，需要怎么样的安排，我们的专业的知识是怎么样去 apply 在你的这个装修的整个过程里面呢？那 OK。所以你们如果有兴趣的朋友们哈，你们可以联系这个 Nippon 做这个做这个油漆的东西。如果你们要装修的话，就不要找 Nippon 了，你要找 Middle Square。 OK， 要找 Middle Square， 因为 Nippon 不会帮你做设计的。那如果你们可以找我们做设计，我们有个 visual tour 的这个service 啊，你可以打这个 enquiry@middlesquare.com.sg 或者 WhatsApp 我们96825790。那你也可以到我们的 Facebook 或者是我们的这个 YouTube 频道去看一些不同的设计风格啊，跟一些设计的主题啦。那今天 OK， 如果大家我们可以开始玩一点游戏了哈。那今天我们要送出就是之前有帮我们 like and share 的朋友呢，我们就会给你们一个抽奖，就是一个 NTUC 的 voucher， 这是 Middle Square 送给线上的朋友们，感恩线上的朋友们在这个已经 CB 开放的时间还留守在这个 YouTube， 还留守在我们的直播平台看我们，没有出去吃饭啊，没有出去 shopping， 还是你们出去吃饭 shopping 也要开着我的这个直播平台哈、那帮我分享出去给更多的朋友。如果你们有朋友啊，或者是亲戚朋友，或者是你们的朋友，或者你们自己本身想要装修的话，都可以就是 send in 你们的 inquiry 给我们，那我们的设计师团队呢就会联系你们，跟你们做详细的这个详谈了、做一些 consultation 给你们。那线上的朋友们，只要你现在打上 Middle Square， OK， 打上 Middle Square， 那么等一下我们就会做一个抽奖，我们会抽两位朋友出来，就是两位朋友，幸运的朋友，分享的朋友哈，有分享有 share and tag 的朋友，有一个20块的这个 voucher。但是你如果得奖的朋友哈，你必须 WhatsApp 进来给我们哈，才可以就是得到这个因为我们会就是会发送给你们，你们要 WhatsApp 进来哦。WhatsApp 我们下面这个电话 screenshot WhatsApp 这个电话98625790。那 Davis 等一下他们打进来的时候哈。他们打这个 Middle Square 进来的时候，我要麻烦你帮我做一个selection， 就是第几位朋友
打进来的朋友，那我们就选两个号码给我啦。所以他们现在在忙着打 Meter Square M-E-T-R-S-Q-U-A-R-E， 那你就给我号码，说一号、二号、三号，但是不要给我五十号、六十号的号码，太远了。因为我 refresh 的时候我看到的，然后我从那里算起，这样比较好。Hi Frankie， 你好。啊，这么忙 Frankie。 Hi Davis， 他跟你打招呼。Hi Frankie。 OK， so Meter Square 只有一个 M-E-T-R-S-Q-U-A-R-E。 那你还有什么要补充关于你的这个 antivirus 的这个 Gut Plus 吗？ OK， 我们的 Viral Gut Plus 啊，其实一个突破性，也是一个很好的产品。虽然 它在价格上会稍微的贵了一点点，可是为了我们家里人的健康，我会鼓励大家都用我们的 Viral Gut Plus。 因为很多人会问，你怎么懂它有没有那个效力？我打个比方嘛，就好像你涂了上去之后你就好像买了一个保险，对吗？当然我们在买保险的时候，我们当然也不希望东西发生在我们身上，可是如果真的出现了什么状况，家里人真的如果真的有那个coronavirus， human coronavirus 的话，至少它不会传给其他家里的人。所以我们会鼓励大家，说真的，一桶漆大致上是180块一个5L的。为了家里人的健康，我不觉得这个费用会太高。OK， 为什么这个 Virus Gut Plus 据我所知是没有1L买的，要一油就是5L。对，坦白讲说，我们刚推出的时候还有多一点这个 Virus Gut Plus 它只有 plastic container。它不能放在我们普通我们看到我们的漆的 container 里面是铁的，因为它是 copper ion， 它有那个铜离子在里面，铜离子如果放在那个铁罐里面，它们会有那个 reaction， 所以这个一定在 plastic。 所以暂时我们只有一个5L， 因为我们觉得当你要油你的家的时候，你没有可能买一个 liter， 一个 liter 最多是给你油一堵墙嘛。你那么肯定你的那个 human coronavirus 一定动到那堵墙吗？没有，他可能就是进门口那堵墙就好了，一死了就不用了，就是那堵墙就好了，对吧？没有，这我们有在看市场反应，如果真的有这个需求的话，一liter我们一定会推出。那我想请问一下哈，可以 last 多久？有没有 expiry date？ 每个人都会问这种东西可以 last 多久。只要你的漆的表面没有裂痕，没有伤到，我们讲伤到是什么意思？就是没有裂痕，没有脱色，没有像被moisture 里面so called attack， 它都可以 last 至少5年以上。像怎么样去test？很难test啊，这个。对，很难test。只要你看你的边缝嘛，就是说你的边的话在你的墙壁上还是美美的话，没有脱落，什么都没有，没有 hairline crack。就是表示你的 beam 是 intact， 可是如果我刚才讲说5年哈，我就很可怜，因为人家油了5年，五年人家换颜色，对，没有了。我们说真的，Nippon我们的漆不管哪个产品都有品质保证，因为Nippon嘛，Nippon就是日本嘛，日本最 quality pro， 对，还要打广告一下，这样 ，thank you。打广告一下 ，OK， 所以我们的产品都 easily 可以 last 你五年以上，五年以上啦，对，所以这个漆如果放在油了之后哈，他们有剩的那个漆哈，可以收着，然后它的那个里面的那个condensation会不会就是没有了效应了？之后可以再跑，不会，只是当你们在，我们不鼓励啦，说真的，我不鼓励你把剩的漆留了放在 store room， 不然有些人更厉害，放在外面的 riser， 对吗？OK， 为什么我这么说？占地方，对，要放 riser。第一点，当你在用你的漆的时候，你要很小心。你开罐的时候，你要倒在一个 tray， 你不能把你的滚筒，就是你的 roller brush， 直接放在那个漆桶里面，因为我们担心一点叫做 contamination。如果没有 contamination， 你这样倒出来用，你盖它紧的话，它 easily 可以 last 你2年。OK， 可是我们放在那种铁桶其实是不耐的，要把它倒出来放在那个 plastic 罐里面比较耐的。
对，可是重点是你的漆哦，你不能接触到你的 roller 跟 brushes，嗯，就是说你的漆一定要是要跑出来，哦，因为我们通常会这样建议。说真的，说真的，我自己是一个好例子啊，嗯。那是我装修我的家，嗯，在我的旧家的时候装修，嗯，等下我的编的就问我，哎，brother， 你的漆你要怎么样？你要留吗？我讲说留来做么啊？留了，啊，留了，你可能要需要大。你这漆你还留来干嘛？哎，你把你拿就有了吗？还留？真的真的，他问我，哎，你要留吗？讲留来做么啊？问他留来大漆啦，你肯定弄脏，你给大漆就，哎，有理由留来大漆，嗯。可是你懂我搬家的时候啊，嗯，我那桶漆还在那边。可是你懂我留了之前是多久吗？至少有五年。哦，那个漆硬了没有？那个漆硬了没有？那个漆硬了没有？那个漆哈，啊，因为我盖得很紧，嗯，因为我懂吗？我盖得很紧，它没有硬。OK，嗯，可是我们不能这样把漆桶丢掉啊！说真的，我，嗯，虽然它是 water base 啊，我们一定要包在一个报纸，嗯，让它干了再拿去丢掉。嗯，哦，嗯。OK，啊，好，差不多了，朋友们已经差不多打完进来了。那我们，如果你打很多次的话，他们是觉得哇，有机会可以赢，哈哈。OK，啊，不要 spam 太多次哈，一次机会就好了哈，留一点机会给别人。因为今天我们只发出两张这个NTUC voucher 20块的给你们。那如果你们有兴趣说找这个 Nippon Paint 啊油漆的话呢，你们可以直接联络他们，就是这个是买这个 virus guard 的话是10% off， OK， professional service 的话是 10% off， OK， 一样。设计的话就要找 Middle Square， 记得设计的话要找 Middle Square， 装修要找 Middle Square， OK， inquiry@middlesquare.com.sg， WhatsApp 我们。那帮我们分享出去的朋友，非常感谢你们留守到最后哈，来观看这个我们的直播平台。那每个星期我们都会做不一样的题材，那我们先预告下个星期我要做的题材是什么。那我会做一个 outdoor life， 下个星期是非常 interesting 的 outdoor life。 因为什么？我们要打算去一间我的顾客的房子呢做一个 photo shooting。 So when 做 photo shooting 的时候呢，我们会给你们看哈，女孩子拍照哈，拍照跟车有什么不一样啊？为什么那个屋子看起来还是很大尖叫哈，就是有分割的问题哈。那跟女孩子也是 angle 拍了很瘦，有没有高高瘦瘦这样？所以我们去实场就是实地就是看那个做那个 live。所以下个星期你们可以留守2点钟，在我们的直播平台看我们的这个 live show。OK， 所以我们现在开始抽奖了哈。所以我一扫的话哈，我看到哪？我要讲一扫的话，我看到哪一个开始的哈 ？refresh 先哈，所以 refresh 了之后。你给我什么号码先？四号好不好？四号哈 ，refresh 的话，我看到哪一个就算齐了哈。对，一看得到吗？等一下 ，OK， 从上面那个一二三四 ，marathon 有个 marathon，M-E-R-A marathon， 看到吗？恭喜你 ，concrete marathon。那你要WhatsApp 进来哈 ，WhatsApp 我们的这个电话。Screenshot marathon， OK， 因为我的用手机我就看不到，但是我在这里就看到有一个，哎，错了 ，sorry， 按错了，有太多了，等下 ，OK， 这，哎，为什么是这样啊？为什么按不到？有个 marathon 的 ，OK， 所以你必须 WhatsApp 我们哈，我先打一个号码给他，就 ，OK， 你要 WhatsApp 我们98625790 ，OK。OK， 所以下一个号码，下一个号码，九号吧，九号，一，哎，为什么一在后面？九号的下号从前面打起 ，OK， 这边算起，那里 OK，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有个 Aurora Dance 也是蛋啊，是吗？有个这个是什么 ？Auroratan， OK， 请拨，恭喜你们啊，可以发这个号码给我 ，OK， 9682，
九八六二，九八六，我忘记了，九八六二五七九零五七九零，请 WhatsApp 进来给我们哈，恭喜这两位朋友啊、OK， 等之前哈有就是有 share 我们的，因为之前 before 这个 live 的时候，他们有朋友 share 我们的这个 live， 因为之前我们已经把他的名字 key 进去的，因为这个是 before 的，所以我会在这里做一个 spin。哦，恭喜林翠丽 ，OK， 林翠丽，谢谢分享 ，OK， 谢谢 David 的分享，谢谢大家今天留守到。谢谢你，敏姐。啊，记得下个星期一定要看我们的 live 哦，我们有用你们，我们也有用你换片游戏。对，我们来看梅姐啊、她用什么角度去拍她自己？梅姐是啊、自拍专家来的。自拍没有，用什么角度去拍我做的房子？我看起来又高又瘦，这样有没有？对对对，我整栋房子很大，不像我这样啊，又胖又横，对吗？你是 angle 不对，angle 抓不对。OK， 谢谢大家的收看，谢谢，拜拜。嗯，谢谢大家的收看哦。